高烧不退，咳嗽腹泻，你可能得了甲流。近日，咳嗽成为了上班上学交响乐，擤鼻涕成为了同学同事集体舞。从小孩到老人都出现了感冒的症状，也出现了人传人现象。但这可能不是普通的感冒，而是近期盛行的甲流。据中国疾控中心的最新数据显示，当前流感病毒阳性率正不断攀升，其中甲流占比高达99%以上。那么，如何判断是否得了甲流呢？若你或你的家人出现了以下症状，如发热乃至高热、喉痛、肌肉酸痛、乏力、咳嗽、咽痛、流鼻涕等症状，或还伴有恶心、呕吐、腹泻等消化道方面的不适表现，一定要引起重视并及时就医。健康的事是大事，在这里就用这块来自西藏信仰，代表着祛难与身体健康的莲师真言玛尼石，祝愿诸位身体健康、开心快乐、平安顺遂。